唐朝的伟大气象体现在这些璀璨的金器上，这些巨大的壁画上，还有这些神骏的战马上。但是比起这些看得见的物质财富，精神世界的宽广开放才是唐朝最让人神往的地方。文学、艺术、思想，这些都是精神世界的组成部分。不过对大多数古代人来说，宗教才是最重要的精神生活。在唐朝，佛教、道教都很繁荣，甚至一些外来的你可能都没有听说过的宗教也都有自己的不少信徒，这些我们后面会讲到的。不过假如搞一个唐朝宗教评比的话，信众最多最兴盛的那还得说是佛教。唐朝佛教，说到这个主题，你首先想起来的人是谁呢？会不会是他和他们？那好，我们的唐朝佛教故事就先从他说起吧。在602年，那时候还是隋文帝杨坚当着皇帝，在洛阳的东边不远的一个地方，他出生在一家姓陈的家里，取名陈一。小时候陈一家里困难，他跟着自己的二哥住在了寺庙里学习佛经，后来他顺理成章地出家当了和尚，法名玄奘。玄奘非常好学，他游历了很多地方，去过洛阳、长安、成都，还去过荆州、象州、扬州，所到之处他一定会拜访高僧修习佛法。但是学来学去发现大家说的都不一样，学得越多困惑越多，怎么办呢？玄奘心想，既然佛法是从印度传来的，那到印度去问个究竟不就解决了吗？你就这样，他下定决心从长安出发，前往印度求取唐朝所没有的佛经。这一路的艰难险阻，九死一生那就不必说了。17年后，玄奘带着600多部经书回到长安，从这儿以后，他带领弟子们一步一步把这些经典翻译成汉语，直到生命的最后时刻。国家博物馆收藏的这件石头佛座就跟玄奘有关。佛座的上面本来是放置佛像的，可惜已经找不到了。佛座上刻了几行字，证明这是玄奘在去世前2年建造的。其实这时候他已经身染重病，但还在坚持翻译《大般若经》。一代高僧玄奘也是中国历史上最重要的翻译家之一。玄奘从西方学来了佛法，那更东边的地方怎么办呢？中国往东隔着大海是日本，而日本的佛教主要从中国传入的。在玄奘取经回来将近100年以后，几位日本僧人来到了扬州，他们来找大明寺的方丈鉴真和尚，希望鉴真能跟他们去日本把真正的佛法传播到东瀛去。鉴真答应了。然而那时候航海是一件风险很高的事情，他们努力了5次都失败了，到了第6次才成功的到达日本。这时候鉴真已经双目失明，却仍然坚持在日本传播佛法，在日本首次建立起正规的佛教戒律制度。在日本奈良，鉴真建立了一座唐朝风格的寺庙唐招提寺，直到去世他都住在这里。到现在他的真身像还供在唐招提寺。史书记载，鉴真东渡的时候带去了3000颗舍利子，到了日本这些舍利子被安置在一件铜铸鎏金的舍利塔里面。传说在航海的时候，装舍利子的壶掉到了海里，龙神化身为一只海龟，把舍利子壶送到船上，所以这件黄金舍利塔的塔座特意铸成了海龟的样子，以纪念这次神迹。2019年，这只海龟驮着鉴真当年带到日本的舍利壶，来到上海博物馆展出。这是他们1200年以后首次回到中国。玄奘西行，鉴真东渡，他们的壮举成就了佛教历史上的一段佳话。
不过除了这两个如雷贯耳的名字，唐朝还有许许多多在不同的国家之间来回穿行的僧人，他们一方面传播了佛法，另一方面也是文化交流的使者。在中国国家博物馆有一件特殊的复制品，它是唐朝地方官府发放的通行证，原件却收藏在日本的东京国立博物馆等地。为什么唐朝的通行证会在日本呢？原来它原本属于一位来到唐朝学习佛法的日本僧人，回国以后这些证件自然也就被带回了日本。这位僧人的名字叫元真，他于853年来到唐朝，在福建沿海登陆，这时候距离鉴真东渡日本刚好又过去了100年。在唐朝，人们把通行证叫做过所，元真留下好几件过所，这一件是由越州都督府发给他的，上面详细记载了元真的来历、同行的人数、出行的时间、要去住的地方等等，甚至连他带着的两头驴都登记在册，当然也少不了官员的批文和官府的大印。有了这张通行证，他才能在唐朝畅通无阻。玄奘、鉴真、元真，无数的僧人共同创造了唐朝佛教的繁荣，也给我们留下了无数的珍贵文物。你在博物馆里见到的许多珍宝，说不定都跟佛教有关系呢。什么？不信？等着瞧吧。